我们云南的检菌大队已经行动很久了，我们今天才开始来，然后带着我2个妹妹来山上捡菌子。要子扔林子里面去喝。应该是要在那个草原去哈。哦，这里有一颗红伞伞，现在几堆儿了还是？妹妹上大货了，你来看。哦，你来看一眼，看一眼，看一眼。捡到这菌中之王了。对，菌中之王，看到没有？看，小宝宝，小宝宝。哦，看到没有？看到好大。我也捡过来。啊，你也看到了？是不是就这种啊？这个菌王放在这的哈。好，老弟们。这袋不大，这袋。哦，这朵菌子好漂亮。熟了，捡到2朵。你又捡到了？这个北杆杆。北杆杆，是不是红伞伞嘛？哎，我到底看你们那边的。哦哟，这些你捡这几朵才好。对哦。好漂亮。有奶。我天，那得还有2朵。哇塞。小口。哦，粉色的。没有。对，这种才是好菌子。这种啊。哦。哎呦，那我还捡了很多黄色。这种才好。OK。走，下一个目标。这朵。切。哇塞，这还有。哟，这是几个？妹妹，哟，这朵都坏了，时间长了。对不起哈，我们来晚了。及时把这3朵解救了。哎。哇塞，今天收获不错不错。那个朵大金子。这也好看，你看金子，你看那一串，你看还直接几多年在那个口口哦，妹妹们，快点啊！这金子好得很。这是那种菇菇菌啊！哦，好多好多。妹妹，哎，起来，哎，好漂亮！哇塞，先放的。哇，好菇菇。哦，这鸡毛好好吃哦。哎，快来了没？对，这边多得很。喂呀，哈，我最喜欢这种菌子，这个杆杆有点粗的这种哈，杆杆有点粗这种可能要多吃2嘴。这里看，来妹妹，来，今天可。哇塞，这好多。你得多少钱了？啊？差不多是。不对，切哦，来3，你看，哦哟，还这颜色还漂亮哈，快去，这种菇菇才好哦，就是好货。哦。而且我这一个。妹妹。啊，哦对，我们放东西2朵在哈。慢点哈，慢哈没。直接做。呀，乖了，这朵才大哦。来，投好，这2朵，哦，有1朵坏了，这好几朵。哟妹，自己不得了，哇塞！来，终于来捡，妹你上手，哇，给你体验哈，快给你感受哈这搬菌子的快乐。哇塞，开心不？慢慢。哇塞，慢慢的来，哇塞，哟吼，双手，这是大货。哦，长手，哎呀，哪里变了？哟，这个货先没了，这个。哎呀，对不起哈，我们来吃了，哎呀，可惜啦，好可惜呀。来吃了。这朵都怕要的。有点没怕本下。好，来妹，快点，这坨先。旁边还有多大？一不大。好，老弟。哟，一会儿都是捡到那么多了呢。哦，就这个也好看的。粉色这种啊？哦，好，要得。种就多。好嘞。这朵还可以。哎呀，这朵又坏了。哎呀，又来晚了。哎呀，这个不要了。哟，这朵才漂亮，像把伞一样。
哇哦，哦，记得还有这种粉色的，哇塞，啊，就行，这里有多就在你旁边都没看到没？我差点就往这上面冲了。哦，这朵有点扎实喽，你看到哈？哦哦，大火来了，看到没？没看到没有？这种才是好吃劲嘎，刚刚好准。金山之王，来，君王，来，金王，放好。给你放到 C 位。哎，猪镜子，哟，猪镜子不捡的，猪镜子。慢点。那又要来一个大货。好。哦。今天大货很多呢。没噻噻。来，哎，好漂亮，又放到了。打野高手带我们打野。哟妈，你咋能会说？原来你都知道我是打野高手。哎。那边是。哦，那别给说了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哇塞！哦，有点快，是不是挺好嘛？啊。啊！今年真的是要捡得盆满钵满。啊！哦，还有这种，这有4姐妹在这里，全部把它们收了，收入囊中。来，来，暂时不多，来，往这头4姐妹，好去吧。这颗刚刚冲出，哎呀，好可爱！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才冲突的。哦，来吧，起来。这点没路的，但是走得对，应该能走得通。哟，走路都走不稳了，来。你屋姐被砸烂完了。哎呦，不错不错，收获不错。来，今天收获不错哈。来，回去我好好煮给你们吃一顿哈。我们多整点蒜啊，都炒好。